这是台老车子，发动机舱有异响是怎么回事呢？经过分析它有3个东西响，第一个是发电机，第二个是皮带上的舵轮，第3个是杖颈轮。那现在看不太清楚，我们把它拿出来看。这个是杖颈轮，我们看到它在转动的时候已经非常的涩手了，正常的杖颈轮应该是可以轻松转动的，这个状态在高速旋转的时候就会产生异响。这个是舵轮，转动的时候也可以听到嘶嘶的响声，而且有一定的晃动，也是造成异响的来源。这个是发电机，这个发电机在低速旋转的时候呢并没有声音，但是在高速旋转时就会产生噪音，一般可以用这种听诊器去听它的噪音。所以当你的老车子发动机舱有异响的时候，记得一定要让汽修店的小工仔细检查，不要漏过任何一个可以发出异响噪音的东西。